永远的五月三，作者徐晓，朗读者蓝山。1975年，他的高中同学在内蒙为知青打抱不平，涉嫌一件命案，再加上一些反林彪四人帮的言论，好几个人身陷囹圄。他积极参与了此案的上访。一个当年参与此事的同学回忆说，所有的上访材料一经他的手修改，马上变得条理清楚，而且分量加重。上访很快有了结果，北京军区马上派专人调查，案情有了重大转折。一些同学很快被释放，另一些得到了从轻处理。虽然他身处北京，但他四处奔走，出谋划策，对案件的解决起了重要的作用。经常听他讲一些离奇的事情，三角恋爱、情杀、起诉、私了、公了，似乎有一个场，有一个无形的道德法庭，他是法官，无常的、没完没了的解决一桩桩公案。他不顾风险的帮朋友躲避过追查，不堪其苦的为朋友打过官司，不厌其烦的给朋友调解过恋爱、婚姻中的矛盾和纠纷，不无同情的听朋友诉衷肠、倒苦水，同时也不止一次的受到牵连，不公平的被误解、遭抱怨。现在的人对此可能不理解、不以为然，可是当年我们这些人就是这样相处的。只要是朋友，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生死相交、患难与共的友谊也是这样建立起来的。不知是我们老了，还是社会变了，我常怀疑以后是否还存在当年那样的人际关系。大家说他是个好人，他为自己创造了，或者说大家共同为他创造了这样一个人所共知的形象。在你遇到麻烦时，你第一个想到他。他有一种聚精会神的把注意力放在对方身上的习惯，他顺着你的思路听你把话说完，但并不急于下结论，也不总说你爱听的。他总是试图引导你站在对方的立场上，换一个角度重新把事情审度一遍，即使是你错了，他也绝不会让你感到孤立无援。在你需要帮助时，他会把同情、理解、时间、金钱给予你，让你没有拒绝的余地。在你一帆风顺的时候，他绝不再锦上添花。许多出国的朋友每年都寄来贺卡，让人带来礼物，但他从不回复，一次也不，固执得令人不可思议。不了解他的人可能认为他是个爱管闲事的无事忙，在对他了解不深的人看来，他不过是个热心的老好人，知道他所参与的活动的人会以为他很洒脱。只有熟知的人才知道，理想与现实的矛盾始终困扰着他，使他实际上很沉重、很孤独，很多时候他都感到力不从心、疲惫不堪。他曾经给我讲过这样一件事，他们厂里的一个工人有三个孩子，夫妇两人每月只挣50多块钱，冬天一家人吃白菜和咸菜，夏天买搓堆的黄瓜。他平时经常接济他们，一次过年他给了那个人20块钱。过年之后，他看到那个工人穿了一件新衣服，心里很不是滋味，忍不住对他说，钱是给孩子改善生活的，如果你买20块钱肉一顿都吃了，我也没意见，需要我还可以想办法，可不是给你买衣服的。没过几天，那人死活把钱还给了他。他告诉我时，这件事已经过去了很多年，但他的情绪仍然非常激动。他说，你不知道当时我多恨自己，我恨不得打自己几个耳光。他也是个人，别人能穿新衣服，为什么他就不能？就因为他穷。他也是个男人，是三个孩子的父亲，他为什么没有权利决定自己能不能穿一件新衣服？就因为钱是别人的，钱是我的，就因为我还拿得出20块钱，我就有资格教训他，伤他的自尊，我成了什么人了？可你不知道他的三个孩子多惨。
他讲这一切时丝毫没有一点委屈，一点抱怨。不知为什么，我当时觉得这有点像蒙太尼里的忏悔。我流泪了，我为他难过，但我无话可说。他确实错了，我找不出安慰他的理由。我懂得他看到孩子时的感受，但我仍然无法为他辩护。这不是一般意义上的好心办坏事或好心没好报，他陷入了一种善良与另一种善良不能兼顾的悖论之中，为此我更加为他难过。我相信如果他有很多钱，不用很多，只要他还能拿得出，就不会犯这样的错误。但是他不能，他真的不能。1979年，他为自己的亲弟弟办理回京的手续，对方一再索要好处。最后一次他去车站为其送行，对方又提出要求，大有满足不了就会前功尽弃的架势。他从手腕上摘下手表递上去，为自己拿得出一件还算值钱的东西而庆幸。最能说明他这个人的是一次没有结果的恋爱。他离了婚，本人在外地的一个工厂工作，北京只有一个年迈的母亲帮他抚养着幼小的女儿。文革中一个黑五类兼有海外关系的家庭面临这样的境遇，其艰难是可想而知的。在他没有调回北京之前，他几年如一日的每周去给老人提水搬煤，以后又为他的调动四处奔走。我不能确切地说他们之间是同情还是爱情，是由同情导致爱情，还是由爱情而产生同情。但是在70年代，这种选择需要有足够的勇气。他曾经把这比喻成是背十字架。最终他们没能结合，不是因为他对那样一个十字架不堪承受，而是因为他的母亲出于传统观念不同意他娶一个结过婚而且有了孩子的女人。他太爱他的母亲，不愿意伤害母亲，其结果是自己背负双重的十字架，却谁也没有被成全。母亲为他大龄不娶操碎了心，他与他苦恋多年，最终分手，至死未见。三刃刀刺伤了三个人的心窝，以后又一度成为我们关系中的阴影。一个爱情故事的开始是浪漫的，结局却又免不了平庸。希望把当矛盾的双方都是朋友，他又必须做出是非判断的时候，当明明是社会的不公，他不得不违心地劝说别人委曲求全的时候，当他所钟爱的人由于受到不公正的待遇而走向极端的时候，当一个人因为境遇的悲惨而沉沦而堕落的时候，在是非与善恶的天平上寻求到的平衡，顷刻又在本能和现实的天平中倾斜了。在劝说别人的时候，被压抑的首先是他自己，在安慰别人的时候，受伤害的也首先是他自己。这种强烈的内心冲突形成了极大的性格反差，坚强与软弱，情感与理性，苛刻与宽容，自闭与开放，悲观与乐观，现代与传统。也许是他深知一个人为另一个人所能做的太少太少，渐渐的他把类似于救世主的信条修正为做我该做的，做我能做的。而他自己不论怎样累怎样难怎样苦，都从不抱怨，从不诉苦。我不止一次听他对我对别人说，如果你受了伤，没有别的办法，一个人舔干净伤口，然后若无其事地站起来。他这样要求自己，我成为他的妻子以后，他也这样要求我。我哭，他从不劝，从不哄。他说，只知道孩子需要哄，老人需要劝，不承认女人也需要哄，有理智的人也需要劝。同时，他却一如既往地成为女孩、男孩和男人、女人们信赖的兄长和朋友。我呢，则理直气壮地指责他，一个只爱妻子和孩子不爱别人的男人是自私的，
一个爱别人唯独不爱妻子和孩子的男人是虚伪的。我承认虚伪不属于他，也知道不管是爱也好，恨也罢，他的方式总是独特的。其实我欣赏的正是这种独特，可趣味是趣味，一旦真正面对又无法超脱。他是这样一个人，我知道他是这样一个人吗？我能够承受这样一个人吗？如果当年能够这样问自己，也许我们会成为世上最令人羡慕的朋友，不管我们是否恋爱，是否结婚。然而我不能，我像大多数女人一样，希望所爱的男人既强悍深沉又温柔顺从。从一个草根流浪汉到险些成为这个世界的征服者，阿道夫·希特勒是一个传奇。有人咒骂他是杀人恶魔、战争贩子与独裁者，也有人崇拜他在政治、军事、口才方面的天才与魅力。但你了解越多，你越会困惑，他到底是什么？如果您想在最短的时间内客观却又透彻地了解他的生涯、成就、失败、罪行与背叛，我们向您郑重推荐由德国著名历史学家哈夫纳编著、景德祥翻译、静雅思听精心录制的系列音频《解读希特勒》。